新闻继续来看的假日活动消息，是嘉义市极限运动委员会所举办的第二届的百轮运动会，在26号上午是在河滨公园展开。主委黄乐辉和小选手的家长真热情，陪着囡仔做伙来比赛。不过，这的百轮运动哦，不仅仅受到小朋友的欢迎，运动人口嘛，一档比一档更加增加。但是，伫咧嘉义市区一直拢无正式的场地，所以主委黄乐辉希望相关的单位会当正视这个问题。极限运动委员会今仔日举行第二届罗林尤尔西体儿童直排轮比赛，这也是极限运动内底一个项目。运动是一种非常大众化的活动，它是非常个人化的，主要它强调的是个人的技术、勇气及冒险的精神。我想近几年来越多人喜欢极限运动这个活动，它主要的项目有包括直排轮、滑板、极限单车，还有街舞哈。今仔日的比赛是在河滨公园内，利用自行车道来举行。小朋友在家长热情的陪同下，真快乐的来参加比赛。对于这个冒险冲破自我、肯定自信心的好运动，在委员会提倡下，运动人口以倍数激增，证明受到大家欢迎。我想今天大家可以看到，我们最小年龄层有包括幼稚园，那我们一直在培育这些孩子，他们将来可以在这方面有优异的表现，也希望透过不同的活动跟比赛，让公部门更加了解极限运动场地的需求。在嘉义市还没有一座正式的场地，连要比赛的场合也被赶来赶去，黄乐辉为这顿运动人口来叫苦。让你们不要说无场地可以活动，没有场地练习，行到台就行，挂到台，这也是我非常非常难过的一件事情。我想说，我们已经成功争取到东区的市民运动中心，我希望说未来在规划，是不是可以把我们直排轮也纳进去。小朋友每一个都很自信很快乐，直排轮运动为幼稚园阶段就可以培养，是一项会用独自发挥的运动。委员会欢迎大家来学习来运动。世新新闻蔡明东嘉义市采访报道。